这孩子跟小狗似的，干啥呢？啊？怎么了？热啦？小孩热了，热了吗？热了，热了。小孩真可爱，太可爱了。热了，睡热了，在爸爸怀里的是吧？蛋蛋，瞧什么呢？大哥哥，你大哥哥吃饭饭去了，瞧瞧，哎呀，大玩具熊一样。拿出来卖就行了。就这小东西。看骨头大呆去了，大呆哥哥，咱俩玩会儿吧。你看，去了吧？陈薯的啊，陈薯的酸辣粉，还有这个玉稻的酸辣粉，这是清真。哎呦，我的妈呀！这是清真的啊，玉稻是清真的啊，你看了吗？上面写着呢，这儿呢啊，清真，看了吗？啊，玉稻的粉是清真的啊，都放在橱窗里。哎，这个陈薯的，哎呀，陈薯和玉稻一个味儿啊，就是一个清真，一个不是清真的啊。你看你自己啊，你要是说的无所谓啊，那你就买哪个都行啊，都不用那个什么再考虑，价钱也一样。红薯粉啊，想减肥的那个啊，你可以拍那个橱窗里那魔芋的，有魔芋的粉啊，还有嗨吃家零脂的那个粉也行啊。看了吗？红薯粉啊，你要来瞅瞅啊，嘿，里边料可全了啊，看看好几包料。这个花生巨好吃，这花生巨好吃，我就每次都是直接就扔到嘴里了。这比那酒鬼花生还好吃，这花生包啊，最爱吃他们家这花生包，我跟你说吧，这花生包巨好吃，你看，跟酒鬼花生里头还有那个辣椒呢。哦，酸辣粉好吧，红薯粉啊，纯的红薯粉啊，不是红薯粉，不是那粉丝啊，不是粉丝，是红薯粉，倍儿好吃。哎，有爱吃这口的去拍去吧，20多块钱6腿。汤也不油腻啊，你爱吃这个酸辣的，喝这汤也没事啊，它不油腻。你看我再给大家一点也不油腻啊，好吃。太好吃了。这东西你就能吃上瘾，吃特上瘾，真的。我要有2天没吃，我就特别想吃。还有那个宽粉的啊，粗的粉啊，都在橱窗里呢啊。还是这好吃，酸酸的，是吧？辣乎的，真好吃，这个是。20多块钱啊，6大桶，嘿。又跟妈妈说来了。我刚才看着你吃了，吃饭饭了。跟妈妈说了，妈妈。小孩。不是这孩子淘的啊，猫爸。瞅你家小猫淘的，瞅你小情人淘的。蛋蛋大宝贝，看这孩子躺这儿睡了，哎，是凉快，知道吧？爸爸那儿太热了，老情人这儿太热了，我实在受不了。瞧这小老头似的，哎，小情人，看这尾巴，这尾巴还不愣着回应着妈妈，我困了啊，你先自己玩会儿。看这小尾巴不愣着，小蛋宝可好玩了。
小孩说梦话了，刚才又说梦话了。我一鼓肚子他知道了。哎，你再鼓一个，我怎么觉得他怎么知道呢？哎，你看他就知道。哎，你看看，爸爸，你再鼓一下我。哎呦，真是大宝！哎呦，真是你的小情人儿。爸爸刚一张嘴就觉得，爸爸你怎么咳嗽了？爸爸你怎么了？离着这么老远你都能知道，你看看离着猫爸多老远呢，还猫爸，瞅瞅，猫爸你再鼓，你再鼓。哎呀，你看看孩子，哎呦，真是小情人儿，真是，这么老远还关心着爸爸呢。爸爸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哎呦，哎呀，你看看这小情人，哎呀，真让人稀罕。哎呦呵，睁开眼看看，看看，没事儿，没事儿，行了。哎呦，真是太可爱了。蛋蛋，你怎么这么可爱呀？妈妈的大心尖尖呀！哎呀，这小心尖尖真可爱。有没有萌到你们啊？你们家的猫有这么可爱的时候吗？有粉丝姨姨们，你家的猫有这么可爱吗？还小尾巴，你看看小尾巴，看我小尾巴，还扑棱着还。拿着小尾巴回应我呢。妈妈，妈妈，这儿凉快。小肥猫在这空调底下呢，你看了吗？这儿有个空调，它为啥趴这儿？热。你看小宝怎么这样睡了？啊？哟，妈妈小心尖尖呀！看看怎么这么睡觉呢？你瞅瞅。一会儿又掉下去。啊，你瞅孩子，跟小狗似的，你看看这儿，这儿趴着睡呢，你看看。你瞧小手攒着，你小可怜样。你瞅瞅，你老情人会心疼的，妈妈都心疼了。你瞅瞅，小孩跟小狗似的。又掉下来一条腿儿，猫爸，你小大这儿掉下来一条腿儿，秃噜一下子腿掉下来了，瞅瞅，那小腿耷楞着呢，这多难受啊，宝儿。万一老情人来了，哎呀，这哪受得了？你看看，蛋蛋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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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瞅瞅小可怜儿，哎呦哎呦呵，你瞅瞅，那小腿儿收上去还掉下来，掉下来还收上去。上回你掉下去。哎呀，你看看又掉下来了。这小地方这么窄的地方哪能让你躺得下呀？要么就躺那椅子垫子上去，躺那垫子上去。你瞅瞅孩子，哎呦哎呦，小可怜儿，快，他有气泡水，快，他有苏打水。其实那耳朵啊，你看跟雷达真的跟雷达似的，听见了的。你瞅瞅孩子。还这样躺着，哎呦，这爸爸怀里去多好！小灰太狼，哎呦，哎呦呦，不抱着。老情人来了，我抱着吧啊，什么？我问。掉地上了，掉地下或者不楞一下子摔着，头疼的。多窄呀！这个还没你那屁股宽呢。
真是，吓一跳啊！后疼的摔地上。哎呦呦！让孩子睡觉。哎，这多好，扎在嘎吱窝里。乖乖乖乖。哎呦，小宝啊，那小可怜儿，关心爸爸半天，爸爸我咳嗽了。小样儿，这是一个小妖精，你是个小妖精，是不是？这小妖精成精了。哎呦，就那个，哎呦，经典的小主意包。困了，哎呦，翻白眼了都，你瞅瞅，他可困死了呀！快睡吧啊！那小手上，那小手摸着爸爸大肚子，小孩一样。哎，小脚脚，哎呦。